嗯，这这常吃。走，好不容易掉个三个五个，然后完了一顿饭就干回去的。有直播间有没有不爱吃水果蔬菜、嘴里臭味满天飞的？八盒，上个才八盒。嗯，有没有别的菜？来个别的菜。上好了，西红柿一号链接，一百单十盒，刚上车要十盒。真的，十盒。 拿火机，你量，对，直接拍啊！我的天哪！哎呦，红盒跟蓝盒的哈，红盒做了升级的，拍下给咱发十盒二百条，哎，不用打了，打完它也是下边推热，上面凉不了，是吧？小王哥，一百的没有了。要不拿个盘子，拿个盘子我给他背过来打一下子，是吧？对，这么的打一下还行哈、哦，上面推热，摸摸上面还烫着呢。 同样都是吃饭，人家吃了不往上走，你喝口凉水都往上走，为什么呢？你自己自己找原因呢、啊，对不对？嗯、人最关键的部位就是中间部位，胃肠、盲肠、十二指肠、大肠盲肠、小肠，中间通上下则通，中间堵上下则堵，对不对？对、嗯，我就这么跟你说，益生菌就是有益菌群，身体的胶原蛋白流失，你满脸都是褶；身体的有益菌群流失，喝口凉水都浮往上走，对不对？没链接，特别是夏天一吹空调啊。拍完了，月经期能喝吗？哺乳期、备孕期、月经期都可以喝，烫啊，没有依赖性，没有副作用。 十盒益生菌六十九块九，平均每盒到手六块钱，比喝水喝饮料还便宜，对不对？对,对,对来，来再加二百单，不是再加二，再加二十单。来，一号的你啊，给他加好了二十单，再加二十单行不行？行、啊。小黄车想要直接进行拍，早拍单给咱早发货。嗯。平均每盒到手六块钱，比喝水喝饮料还要便宜，对不对？对,对。小黄车能拍单都能给咱发货，早拍单给咱早发货。发货哎呦我的乖乖！ 这是卖的啥吃的？益生菌，小孩可以喝吗？除了三岁以下小孩不要去喝，孕妇能喝不建议去喝，其他人群都可以喝。好，不热太好。五<我>，想要直接拍来四四三三二二一一，一好，想要直接拍去。给你拿块瘦肉。嗯，益生菌哺乳期可以哈，小摊儿也可以。嗯 糖高的能接受水果蔬菜的甜度去拍，接受不了水果蔬菜的甜度不要去拍行吗？行，你得看看你能不能接受水果蔬菜的甜度啊。好了，好嘞。吃罐肠别着急，咱一样一样吃行吗？嗯，咱一样一样吃。黑芝麻丸，黑芝麻丸一会儿它没有它不是什么药类东西，它就是一个益生菌啊，反正有益菌群肠道里的好朋友，就是你们平常不爱吃水果蔬菜，爱吃垃圾食品，你们自己拍呗。对。哦，这么热。 刚从牙科回来，你家的卖的海带都是盐，我都跟您说了，没有添加剂，没有防腐剂，盐是天然的防腐剂啊。那你要说想要点添加剂，行，我跟厂家商量商量，以后就不放盐了。来，咱来点什么添加剂啊？食品添加剂啊，防腐剂啊啥的，不就完了？嗯呢，对吧？对呀<的>。四点就拿过来，很好用，谢谢。然后姐妹们，我拍个段子，你们在旁边等我一会儿行吗？行、啊。 热，饭不热了，下边是有一点点热，上面里边是凉的呀，关键是吧？咱不能光就这个粮食真的事儿，就,就着这就么杵的好，来，过个木勺，对，木勺，哎，对，看着。着了。Hello，今天咱们吃个肘子烫饭。 我吃虫子，他爸买虫子。<noise> 操，长饱了是吧？了我的妈，行，这他妈米饭咋吃不完了呢？哇、哦，了一大早又一大早，哎呀！不好吃，那猪肉老柴了。看出来，今天、嗯、今天啊，今天胖拍的时候也那个肉柴的柴的